我清脆的声音回荡在广场上。野菊根系强健，能御寒抗病，贡干果实甜美，却生性娇弱。我将两者合二为一，是让他们取长补短。台下议论纷纷，有人惊叹，有人质疑。一名老花商站起来，厉声质问：若是如此简单，为何古书从未记载？你分明是借了邪祟之力。我微微一笑，并不气恼。古书未在，是因为前人未曾尝试。若万事皆依古法，那咱们现在穿的、用的，岂非都要退回上古时期？我指着台下一盆盆生机勃勃的嫁接花木，这些花木开得比以往更艳，活得比以往更久。若真是邪祟，为何它们充满了生机？就在这时，一直沉默的皇后开口了：本宫宫里的那株四季牡丹，至今已开了3个月，花香如旧。若这是邪术，本宫倒希望这世间多些这样的邪术。皇后的一句话彻底定下了基调，那些花商们脸色铁青，却再也不敢多说一个字。大典之后，凝烟阁迎来了前所未有的盛况，原本观望的学子们纷纷涌入，想要学习这门新技艺。我并不藏私，编撰了一本《嫁接全书》，公开发售。我要让这门技术真正造福百姓。就在我事业如日中天时，沈西月突然回京了。她形容枯槁，再也没有了往日的娇蛮。她跪在凝烟阁后门，只求见我一面。姐姐，爹爹病重，想见你最后一面。我看着她，心中波澜不惊。他病了，该去找郎中。找我做什么？沈西月哭得满脸是泪。爹爹说，他这辈子最后悔的事，就是当初烧了你的苗圃。他想亲口听你说一句原谅。我沉默了许久。原谅那些在泥泞中挣扎的夜晚，那些被拳脚相加的痛苦，岂是一句原谅就能抹平的？你回去告诉他，我不恨他，但也永远不会原谅他。我转身离去，不再看他一眼。恨一个人太累，而我现在有更重要的事情要做。冬去春来，凝烟阁的规模扩大了10倍。我不仅在京城开了分号，还将生意做到了边疆。我培育出的耐寒果树，让边防将士在寒冬也能吃到新鲜的果子。皇上为此特意嘉奖，封我为安农郡主，这在历史上是从未有过的殊荣。那些曾经嘲笑我的花商，如今只能仰望我的背影。他们求着想把自家的孩子送进来当学徒，甚至不惜送上重金。我看着那些孩子稚嫩的脸庞，仿佛看到了当年的自己。想学艺，先学做人。我坐在上首，声音平稳而有力。在这里没有高低贵贱，只有对土地的敬畏。每当夜深人静，我漫步在花房中，看着那些形态各异、生机勃勃的花木，心中总会感到无比的畅快。我出生花农之家，却走出了花农从未走过的路。那些断裂的枝条在我手中重获新生，而我也在这满园春色中开出了属于自己的人生。随着地位的提升，我开始关注更深层次的问题。大周朝虽然繁荣，但农业技术依然落后。我利用郡主的身份，向皇上建议设立大周农研社。我要招揽全国的能工巧匠，不仅研究花卉，更要研究稻谷、小麦。这个建议引起了朝堂上的轩然大波。一介女流竟然妄图干涉国本，郡主种花确实有一套，但种粮可是大事，岂容儿戏？面对这些质疑，我直接带着我的团队去了最贫瘠的西北，那里常年干旱，庄稼收成极低。我尝试将耐旱的野草通过某种方式传递给小麦。我整整在西北待了2年，2年的风沙磨粗了我的皮肤，却坚定了我的心。当我带着第一批高产耐旱的小麦种子回到京城时，全城轰动，事实胜于雄辩。皇上亲自下旨，在全国推广我的种粮法。我再次成为了京城的焦点。这一次不再是因为奇巧的花卉，而是因为沉甸甸的粮仓。沈德山最终还是没能熬过那个冬天。听说他死的时候，手里还紧紧攥着我撕碎的那份族谱残片。沈西月在老家改嫁了一个小吏，过着平庸而琐碎的生活。偶尔有人提起京城那位传奇的郡主，他总是沉默不语，只是低头缝补着旧衣。我知道那是他一辈子都无法跨越的鸿沟。如今的我已经步入中年，凝烟阁已经成为了大周朝最大的农业机构。我坐在窗前，看着外面熙熙攘攘的街道，我感到一种前所未有的满足。曾经我被视为异类，被族人唾弃，现在我成为了规则的制定者，成为了后人追随的标杆。我拿起剪刀，走到院子里的一株牡丹前，那是那株四季牡丹的后代，开得正艳。我轻轻剪下一枝，插在瓶中。人生如花，有的花开在春天，有的花开在秋天，而我
要让这人间的繁花开在每一个季节。看着那些曾经对我冷嘲热讽的人，如今在我面前谦卑地弯下腰，我心中再无波澜，因为我知道，我赢的不仅仅是名利，更是对这个时代的颠覆。在农研所的一角，我特意留出了一块地，那里种着最普通的月季、牡丹和海棠，每一株都是我亲手嫁接的。有时候我会在这里待上一整天。有个新来的小学徒，长得虎头虎脑，总是好奇地跟在我身后。祖师，您为什么要一直折腾这些花呢？明明您已经什么都有了。我放下手中的街道，看着他清澈的眼睛。因为每一根枝条都有他想去的地方，我只是帮他们一把。小学徒似懂非懂的点点头，我笑了笑，摸摸他的头。等你哪天能听懂花说话了，你就明白了。阳光洒在苗圃里，金灿灿的一片。我仿佛又看到了那个在火光中哭泣的少女。我想对她说，别哭，你的花会开遍整个大周。大周35年，我向皇上递交了辞呈。我想去更远的地方看看，去看看南方的雨林，去看看西方的荒漠。我想去寻找更多可以借势的植物，让这片土地更加丰饶。临行前，皇后亲自来送我。宁烟，你这一走，京城的花都要失色了。我笑着行礼，娘娘放心，宁烟阁的孩子们会守住这些颜色的。我坐上马车，只带了一箱种子，一把街刀。马车缓缓驶出城门，我掀开帘子，回望这座繁华的帝都，曾经的屈辱、挣扎、荣耀，都随着这轻扬的尘土渐渐远去。前方是更广阔的天地。我是沈凝烟，一个花农的女儿。我的故事才刚刚开始。